1949年10月1日，毛泽东主席在中华人民共和国开国大典上宣布，中华人民共和国中央人民政府是代表中华人民共和国全国人民的唯一合法政府，凡愿遵守平等、互利及互相尊重领土主权等原则的外国政府，本政府均愿与之建立外交关系。本政府任命周恩来为中央人民政府政务院总理兼外交部长。